县府人员大动作到民宿稽查，但敲了半天的门就是无人回应。这间位在台东市的民宿日前被网友在脸书爆料，表示自己有人在入住民宿时发现业者竟然在浴室内的小夜灯上装设了针孔摄影机，气得当事人对民宿老板提告，而业者日前也在脸书上发出道歉文。消息一出，让附近居民相当惊讶。平常还蛮随和的啊，不知道他会发生什么事情。我昨天看到我手机吓一跳。客人都很客气，很客气啊。他生意好不好？那边生意不错。连续多年获颁好客民宿表扬，如今偷拍事件曝光，震惊左右邻舍。台东县府也已掌握相关事证，18号派员到民宿张贴公告，将依发展观光条例规定废止民宿登记证，并处以最高50万元罚锾。这件事情我们想要立刻的处理，是因为我们想要止血。之前因为地震就已经影响了我们的房屋，那接下来如果又因为偷拍事件让民众却步的话，我觉得这对台东的观光影响非常大。历经花东大地震后，东部观光订房率持续下滑，现在又传出有民宿业者偷拍，就怕连带影响整个台东旅宿业。当地民宿协会也跳出来自清，力挺县府重罚。这个问题深植在这个旅客的心中，不但会短期的影响，甚至会长期的影响，那就非常的严重。去年如果同期的话来讲，应该有5-6成以上，哦，结果现在1成都不到。哎，对对对。台东县府将在6月底举办热气球嘉年华，但现在暑假旅宿订房率却非常不理想，如今又发生偷拍事件，就怕一颗老鼠屎坏了整锅粥。县府第一时间祭出重罚，希望及时止血，挽回观光形象。原视新闻，主持人台东市采访报道。